人类有伦理之情，不能近亲生育，因为我们可以清楚地分辨自己的父母。那么狮子呢？雄狮从小被逐出原生族群，多年之后的它还能认出自己的母亲吗？今天探长就带大家一起探索狮子们的伦理纲常。这里是150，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狮子是现存最大的猫科动物，也是非洲草原上典型的群居捕猎者，一般有且只有一头雄狮担任狮王的角色。但有些仁慈的狮王会留下自己的兄弟作为军师。狮群的核心由连续的几代雌狮们构成，一般包括狮王的母亲、妻子还有女儿。狮群分工明确，雄狮们负责监视领地，保护成员安全，雌狮们负责捕猎以及照顾族群内的幼崽。在草原上几乎没有动物敢在它面前造次。它们的哺乳他们2岁的时候就基本掌握了大部分的捕猎技能，这时候就要面临差别待遇了。小雌狮们会留在族群内，而小雄狮们则会那么多的幼崽，肯定是力不从心。综上所述，草原上的单身流浪汉中，有出京人士的少年，有四处闯荡的中年打工人，还有跌落神坛的老狮王。其中一些体质弱、捕猎关注将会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
何只有日本人如此偏爱它呢？日本人对甲虫有一种特殊的感情，基本上每个城市都有专门出售甲虫的宠物店。此外，甲虫形象是日本漫画、游戏以及动画中的一个常见元素。在我国90后的童年回忆中，日本特摄片《铁甲小宝》中的机器人卡布达就是融合了独角仙以及锹甲的外形。由于对甲虫的独特喜爱，日本人也自然爱屋及乌地喜欢上了威武霸气的长脊大兜虫。大兜虫这个专有名词是日本人发明的，之所以叫兜，是因为大兜虫脑袋的形状和日本战国时期的兜鍪很像。观看动物决斗是一直存在于人类社会的一种娱乐方式。我国常见的斗兽项目就有斗鸡、斗蛐蛐，日本人也喜欢观看斗虫。长脊大兜虫力气大，攻击力强，自然被挑中作为斗虫的好材料。日本民间有很多人会让自己养殖的长脊大兜虫和其他人的很容易让很多本土物种患上传染病。在没有人类干预的情况下，几乎没有本土物种能在外来疾病的肆虐下存活。其次是挤占本土物种的生存空间。为了省事，很多日本的甲虫玩家一次会购买雌雄多条甲虫，这样可以自行繁殖幼虫。如果在此期间对购买的甲虫失去兴趣，很多不负责任的玩家会把它们放归自然。这些个头大、攻击力强的家伙势必会威胁本土的甲虫，导致其数量大减，甚至濒临灭绝。最后一个问题是，外来甲虫与本土物种杂交产生新物种，从而破坏本土物种，这不是小说杜撰出来的情节。因为日本人已经在当地发现了本土扁锹甲以及泰国扁锹甲杂交产生的新物种。正是因为对以上问题的考虑，我国才禁止长脊大兜虫入境。不过即使已经严令禁止入境，仍有不少甲虫玩家仍然抱有侥幸心理。为了蒙混过关，很多从日本购买长脊大兜虫的玩家会让卖方把商品标注为玩具、数码产品等入境，但这些都在报关的过程中被 X 光检查出了端倪，甚至把虫卵塞进机器人玩具中都没有用。对此，熊探长想劝那些仍然打外来长脊大兜虫主意的爬虫玩家收收手，因为异宠其实除了外形独特以外，并没有什么特殊的地方。很多本土物种无论是性价比还是外观，一点都不比外来品种差，关键它们安全又便宜。为了保护我国的本土物种，也为了维护国内的生态平衡，请不要购买或者贩卖国家禁止入境的任何外来生物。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如果您喜欢熊探长的视频，欢迎点赞、收藏、评论、加关注。
您的关注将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云南省保山市龙陵小黑山省级自然保护区是我国滇西边境上的野生动植物王国，有着十分丰富的生物资源。它的总面积达到了5805公顷，其中森林覆盖率达到了81.4%，森木蓄积量达到了132万立方米。如此优选的生态环境里，自然隐藏着很多珍稀动物。除了3年连续打卡云南东陵的2级保护动物灰鹤、似熊非熊的熊猴，正在觅食的冠斑犀鸟，像青花瓷素般的斑鱼狗。这里是万物林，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在2021年12月7日，技术人员收集整理红外相机视频时，还发现了一个长相奇特的野生动物。似乎他发现了架设在野外的红外相机，观察了一下四周环境安全后，抬起蹄子凑近凝视镜头，随后便悠哉地离开了红外相机的检测范围。这段视频只有简短的9秒，但是把这个动物拍得非常清晰。它有着一双清澈明亮的大眼睛，浑身乌黑发亮的毛发，四只蹄子膝盖处都有一块棕色斑纹，头上长了一对犄角，顶着一张像驴的脸。由于实在难以辨认，我们暂且称之为山驴子。山驴子是什么动物呢？像羊也不像，像鹿也不像，像驴又长了犄角，像牛又长了驴耳朵，这让人不禁联想到神农架的不明生物驴头狼。据听说，驴头狼也是长得十分怪异，还能发出驴的叫声。它还有一个俗称叫山混子。但是驴头狼除了目击者的亲眼目睹之外，并未有任何影像资料证明驴头狼是真实存在的物种。而且自1988年2月16日，红河村村民最后一次看见驴头狼蹲在雪地，直到现在没人再看到过它的身影，驴头狼就此销声匿迹。奇怪的是，不管从村民描述的驴头狼样貌、体型还是特征，都像极了此次云南龙陵出现的山驴子。难道山驴子就是驴头狼？可这似乎也说不太清。根据村民描述来看，驴头狼会猎食家禽，攻击人类。可视频中出现的山驴子一脸呆萌，不像是食肉动物。难道经过30多年的演变，驴头狼和其他物种繁殖，形成了一个全新的物种？但这似乎也不太能说得通。驴头狼的目击地址和袭击事件均发生在湖北，而此次被拍物种是在云南东陵，这中间相隔1000多公里，不大有可能会翻山越岭来到云南生存。那山驴子到底是什么呢？经过专家多方比对，发现这正是我国的国宝，国家2级重点保护野生动物中华猎羚。因为这种奇特的长相，它还被称之为四不像。山驴子的身上有明显的4个动物特征，并且与牛、鹿、驴、羊4种动物似像非像，所以被称为四不像。在《山海经·北山经》中也有所记载，它一般可以长到85到140千克，肩高90到100厘米，脖颈到背部都有一条长鬃毛，身体毛发呈现黑灰或者红灰色，四肢粗短，喜欢独来独往，并且分布范围也比较广。除了在中国的青海、广东、云南、安徽、四川、湖北等地出现，在越南、缅甸、泰国、老挝等地均有它的身影。山驴子经常出没在海拔1000到4000米的针阔混交林、针叶林或多岩石的杂灌林。它有着独特的迁徙习惯，夏天会待在高海拔的峭壁区避暑，到了冬天就会转移到低海拔的森林区，这也是它的生存智慧。而且它也不挑食，除了青草、嫩枝、树叶都是它的食物之外，它还特别喜欢吃蘑菇菌子。云南独特的地理环境造就了菌子的种类繁多，山驴子在这个地方可以尽情享用这种美味。因为食用了大量的植物，需要补充盐水才能维持身体健康，
它还会到盐渍地舔盐水，但是它的胆子特别小，脾气特别大，不喜欢被打扰，稍大的动静就会被吓到，看见人类会毫不犹豫地转身逃跑。如果被人类强行抓住，很可能会因为害怕惊惧而亡。所以正常情况下，山驴子只在早晨和黄昏的时候活动觅食，基本上其他时间段很难捕捉到它的身影。山驴子的行动速度非常快，能在乱石和峭壁上健步如飞，这全是依靠它那双灵活的蹄子。它蹄子上的角质层富有弹性，能够帮助它增加地面的附着力，加上副蹄的辅助，能够牢牢抓住地面，轻松地在乱石间跳跃。在2021年新公布的国家重点保护野生动物保护名录中，山驴子被归类为2级，而在此之前，国家早已对保护山驴子付出了行动。人类的农业种植地与山驴子的活动途径并不冲突，按照它的习性和生存条件，它应该能够很好的自我保护，但是在我国数量却愈发稀少，还被列为重点保护动物。其实最主要的还是2个原因，首先就是山驴子遭到了大量的猎杀，人类成了它最大的天敌。山驴子不像狮子、老虎具有强大的攻击性，加上它的角可以制作工艺品，体型又比较大，肉质比较多，一度成为盗猎者最喜欢的猎物。除了枪杀、下药，盗猎者还会在森林各处安装捕兽夹。山驴子觅食活动的时候，一个不小心就会踩到陷阱，无法挣脱，只能孤立无援地等待盗猎者的猎杀。其次就是栖息地减少，生存环境遭到了破坏，人类活动途径变大，大量的树木被砍伐，河流被污染，山驴子被迫迁往森林深处，而山驴子又是单独或者小群生活，迁移也让山驴子之间很难碰面，加之数量的稀少，山驴子也面临着繁殖困难。不过好在国家愈发重视野生动物保护，这项耗资巨大而又十分艰巨的工作目的只有一个：保护生物物种多样性。而最根本的措施就是建立了山驴子的自然保护区，保护它的栖息地，让它们在自然环境下安全的生存。接着严厉打击违法盗猎者，减少人类对山驴子的伤害，呼吁民众爱护保护野生动物，做到不食用、不伤害，使山驴子能够得到切实的保护。近年来，山驴子也活跃在大众的视野中，通过红外相机检测，各地均有山驴子的身影。在2017年11月8日，青海省野生动物救护繁育中心救助了一只滑落水电站的山驴子。2019年8月22日，一只山驴子误闯农民家中后被放归自然。2020年11月，云南高黎贡山红外相机拍到黑熊追赶捕杀山驴母子。虽然山驴子可能凶多吉少，但也预示着我国的生态环境越来越好。山驴子的频繁出现也激发了人们保护生态环境的决心，让人们看到保护的成果。这不仅仅是人与自然和谐相处的美好画面，还是我国生物物种多样性的呈现。希望在未来，一只山驴子在你旁边悠闲地吃草，你也不觉为奇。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如果您喜欢熊探长的视频，欢迎点赞、收藏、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我们经常能在电视上看到斑马被豹子或者其他肉食动物追击捕杀的场面，大多数情况下，斑马最后都会成为捕食者的美餐。然而许多朋友不知道的是，斑马时速可达60到80公里，它不仅跑得快，而且耐力也很好。那些不幸被捕食的不过是群体里的老弱病残罢了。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斑马主要生活在非洲，它们是由400万年前的原马进化而来，目前分为平原斑马、山斑马和细纹斑马3个类别。平原斑马又叫草原斑马和普通斑马，是目前种类和数量最多的一类。它们主要生活在非洲东部、中部和南部的非洲大草原。它们长期被肉食动物捕猎，在逃亡过程中会不断地提高奔跑速度，
是长跑的一把好手。它的身长在2米到2.4米间，肩高在1.2米到1.4米之间，平均体重可达350多公斤，是体型相对较大的一类斑马。它们喜欢群居生活，会因为缺少食物而进行迁移。山斑马数量较少，体型相对较小，身高只有1.2米。它们主要分布在非洲的西南部山地地区，在山林中群居生活，有较为明确的分工。在外出觅食时，它们有领队和哨兵，领队负责带领队伍寻找食物，哨兵则是观察四周的情况，稍有不测就会立即提醒队友逃跑。山斑马是最早被人类命名的斑马，但它并不适合驯养，因为它的体型太袖珍了。细纹斑马又叫格氏斑马和峡纹斑马，是人类最晚发现的斑马。直到非洲的阿比西尼亚皇帝在1882年赠送给法国总统格雷维一匹细纹斑之后，它才被人们所认识。这也是它叫格氏斑马的由来。它的肩高在1.4米到1.5米之间，是现存体型最大的斑马，主要活动于索马里、埃塞俄比亚南部至肯尼亚北部。细纹斑马最大的特点是条纹细长而密集，它和山斑马一样，数量稀少，属于濒危物种。除了山斑马体型较小，不适合驯化外，平原斑马出色的长跑表现和细纹斑马强健的体格都很符合驯化的条件。看到这里，有的观众朋友就会问了，那么斑马跑得快，续航能力还强，而且力量也比一般马更强劲，这么好的条件，为什么不把它驯化为人类所用呢？在这里，熊探长就来和大家讨论一下人类驯马的历史。迄今为止，考古发现人类驯服野马已经有5500多年的历史。考古人员曾在中亚哈萨克斯坦的博台文化遗址中发现了马骨和带有马奶脂肪酸的陶瓷残片，这些马骨周围还有大量马的粪便，这些粪便是马被长期圈养的有力证据。专家认为，陶瓷上马奶脂肪酸可以证明当时的人有喝马奶的习惯，而那些被圈养的马并不是用于骑行，更多的是给当地人提供肉类制品。博台文化遗址是目前为止最早发现人类驯马的遗址，所以也有人说中亚是家马驯养的发源地。我国最早发现家马的骨骼是在黄河上游，在距今3700年左右的甘肃省永靖县大河庄齐家文化遗址发现了随葬的马骨。我国随葬文化中一直有随葬仆人和家畜的习惯，随葬马骨的发现可以证明中国驯马文化至少有3700多年了。博台文化遗址和大河庄遗址的发现，说明人类驯化野生动物的历史是十分久远的，驯化是一个长期的过程。那么人类是什么时候产生了驯化斑马的念头呢？斑马生活在发展较为落后的非洲，非洲原住多以狩猎的原始方式生活，它们简单的生活方式不需要搬运大量的东西，训练斑马没有意义。最早训练斑马的时间是15世纪，欧洲殖民者进入非洲后，把他们的骏马也带到殖民地，本想在非洲大草原上驰骋千里，但由于当地气候干燥，许多马不适合当地的环境。因为非洲还有一种叫采蝇的害虫，它在叮咬马的过程中会传播锥虫病，这种病起初会让马昏睡不醒，最后直接死去。许多欧洲马就这样在非洲消失了。这时殖民者就把目光放在了非洲的斑马身上，他们发现斑马不仅能抵抗住蚊虫的叮咬，而且跑得快，重点是斑马身上的纹路很特别，让他们觉得很新奇。其实斑马特别的纹路不仅吸引了欧洲人的目光，而且还起到了保护作用。首先，这些条纹在阳光的照射下反射的光线不同，会把周围环境与斑马的形态形成一个模糊的景象，这样可以减少斑马被天敌发现的几率，这样就达到了保护作用。另外，斑马黑白相间的条纹可以减少蚊虫的叮咬。日本科学家曾做过这样一个实验，他们找到6头奶牛，给其中的2头奶牛涂上白色条纹，剩下4头中2头涂黑，2头保留原始的颜色，然后观察它们被牛蝇叮咬的区别。在长达数小时的观察中，他们发现所有的牛都会被牛蝇叮咬，但是画着白色条纹的2头牛被叮咬次数不到剩下2种的一半。因此科学家们认为斑马条纹可以避免50%的蚊虫叮咬。也正是这样的条件让斑马备受欧洲人的青睐。
他们认为所有动物都是可以被人类征服的，斑马也不例外。但他们忽略了一点，所有的征服都需要时间。要知道，人类祖先驯化家畜家禽都经历了漫长的过程，有的家畜要在圈养的基础上繁衍很多代，其身上的野性才能逐渐消失，慢慢的才能驯化成功。比如猪就要在圈养10代以后才会慢慢的消除野性，而且驯化那些动物的时间较早，那时候的人没有时间观念，不懂效率，耗费时间的长短他们可能也不在乎。但15世纪的欧洲人不一样，他们追求高效率，想快速驯马成功，以这样的方式驯马必然是失败的。其实驯化斑马失败，除了人为原因以外，斑马自身的性格也是重要原因。首先，斑马十分容易受到惊吓，长期生活在大草原上，它对外界的风吹草动都有明显的感知。这样的性格特征在驯化过程中是很麻烦的，稍微有一些呵斥声，斑马就开始狂奔，而且不分方向，这样就加大了训练的难度，而且在训练过程中还可能会有生命危险。其次，斑马的脾气十分暴躁，在险恶的非洲大草原能生存下来，斑马也有一技之长。在斑马遇到危险或是发怒时，它就会使出它的绝技后踢腿。在驯化的过程中稍有不慎，它就会重重地踢上一脚，这是常人不能承受的力量。就算是狮子被踢后，都会致使下颌严重骨折，甚至当场死亡。不仅如此，斑马没有家族意识，这也是难以驯化的原因之一。斑马的群体生活只是为了抵御敌害和获取食物。牛之所以能被驯化，是因为你只需要把牛家族的首领搞定，剩下的牛就会臣服。而斑马因为长期在野外生活，经常会遇到天敌，即使首领不幸遇难，剩下的斑马也会继续生活下去，所以它们只能被单个驯服，而且不能被驯化为家畜，为人类所驱使。还有，斑马的叫声十分扰人，在训练过程中经常会发出怪叫声，而且把它逼急了还会咬人，死死咬住不放。这样桀骜不羁的性格增加了驯化斑马的难度。在非洲驯化受阻后，殖民者把斑马运送到欧洲训练。英国有位叫沃尔特·罗斯柴尔德的人还做出了令人震惊的壮举。他是英国有名的政治家和银行家，他曾驱使4匹小斑马拉车在英国街道上招摇过市，一度引起了巨大的轰动。一部分人误认为斑马已经被人类驯化了，但其实他驾驭年幼的斑马是因为自身力量不足，短暂的服从于人类。随着年龄的增长，力量大到能反抗人类，斑马的野性也会随之暴露出来。斑马驯化未成功，除了以上2点主要原因外，还有其他原因。首先，出现了极端的驯马方式，漫长的驯养过程，很少有人能坚持下来。在上世纪70、80年代，津巴布韦国家公园还曾尝试训练斑马用于耕地和运输，但因为结果毫无进展，训练方式也极不人道，最终被迫放弃了。美国一位叫谢伊英曼的少女对斑马很感兴趣，她自己也饲养并训练了一只斑马。据她所说，斑马的保持信息能力不如家马，而且它的注意力比较集中。虽然经历了一段时间的磨合，但最终在她耐心的训练下还是成功了。我们不能因为一个例子就觉得斑马被成功驯化了，但不可否认的是，如果欧洲殖民者对斑马耐心些，结果或许会有所不同。另外，随着科技的发展，就连驯养的家马也逐渐退出历史舞台，训练斑马就变得毫无意义。所以斑马不能被人驯服，更多的是成本太高，不值得花费精力。人类作为地球的最高主宰，可以按照自己的意愿生活，而斑马也是自然界的一员，为何不一视同仁看待呢？它们也有自己的天性，一些不合理的驯化致使它们天性泯灭，对它们不是一种摧残吗？你们觉得呢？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问50，如果你喜欢熊探长的视频，欢迎点赞、收藏、评论、加关注，你的关注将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祁连山脉面积广阔，生态多样，被生物学家称为动物世界，是我国西部的生态屏障。山中生活着狼、豹、熊等猛兽，其中也不乏一些难得一见的珍奇物种。在祁连山脚下，研究人员就发现了神秘的马彪成群出现，它们在山坡的裸岩上一路奔走，似乎是在寻找食物，随后又大摇大摆地出现在公路上，悠闲地散步。这里是150，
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这些马标全身布满了棕红色的毛，只有肚子上的毛颜色比较浅。它们脑袋上的耳朵很短，而尾巴却很长，看上去像狼和狗，又像是狐狸，所以当地人还叫它们红狗或者红毛狗。马标是典型的山地捕食者，它们很少在高山森林和山地以外的地方出没，相较于虎豹等动物来说，显得十分神秘和稀有。其实马标就是我们常说的豺狼虎豹中的豺，因为在这4种动物中排名第一，所以又被人们看成猛兽之首。生物学家还将它们与老虎这种顶级捕食者排在一起看待，可见它们是山林里数1数2的存在。如果对豺这种猛兽不了解，单看它们的体型，或许会认为它们是一群受气包。单个豺的外形与狗相近，体型比狼略小，体长约为1米左右，体重也只有18到33公斤，而一头成年老虎动不动就能长到2米多长，体重也可以达到300公斤。光看这些数据，豺在老虎面前似乎就是一头待宰的小羊羔。看上去豺的个头不大，和普通的土狗没什么区别，连动物园里的游客都不把它们放在眼里。但是如果你对豺观察的足够仔细，就会发现和一般的动物相比，它们的弹跳能力非常强大，甚至能够飞檐走壁。就算是在动物园里饲养的豺，轻轻一蹬后腿也能越过人的头顶，跳起来之后还沿着笼子跑几步才落下来。这种弹跳力在犬科动物中绝对是独一无二的，在猫科野兽中也不多见。除了非凡的跳跃能力，豺那凶悍的性格也是刻在骨子里的。它们嘴里长着参差的锋利犬牙，加上500磅以上的咬合力，能够轻易撕开猎物的皮肉。不过，力量并非豺的优势，它们最令猎物甚至虎豹这些竞争者害怕的是胆量和耐心。一只豺或许只敢惦记着从豹子口中偷偷撕下一块肉来，但是3只豺就敢赶走豹子，独吞猎物。10几只组成的豺群就是山林中的非洲斑鬣狗，可以横行霸道。很多老人都说豺群敢于捕杀老虎。一位老人讲述了自己亲眼见到的情景：有一次，我在皖南山区里面见过一群红狗围追着一只老虎，豺群的数量不少，大概有10几20只那么多。有的豺在老虎面前张牙舞爪，试探着张口去咬，等到老虎发出吼叫，伸出前爪来扑的时候，它们就很快后退。而更多的豺狗则站在老虎的身后和身侧，它们抓准时机就开始撕咬老虎的肛门和皮毛。纠缠了许久以后，有2只豺狗被老虎一下子就扑咬致死，而老虎也已经满身伤痕了。数量众多的豺狗有足够的耐心耗死老虎，而老虎也感受到了这些流氓不好惹，一度被逼到树上休息。后来老虎从树上下来逃跑，豺狗们一路追击，双方厮打着滚进山沟，消失不见了。事实上，豺群和老虎打斗的故事很多，但真正有记录的证据却很少。想必双方都不愿意互相招惹，但是没有直接的摩擦不代表没有竞争，甚至豺狗凭借着这种竞争关系在不断压缩老虎的生存，以此坐稳猛兽之首的称号。豺群和老虎的主要竞争在于捕食，它们在自然界拥有高度重合的生存环境和捕食对象，所以两者之间的竞争非常激烈。而在这场竞争中，豺群似乎更胜一筹。尽管老虎是优秀的捕食者，但是一头成年老虎的食量却非常大，加上还要养育后代，它们的生存压力比豺大得多。一头虎妈每年需要吃1400千克肉，大概得捕猎40次以上，而每多养活一只后代就要多捕猎20次。这么大的食物需求是很难得到满足的，因此老虎后代的存活率很低。据统计，幼虎1岁内的死亡率高达 45%， 一只虎妈一胎通常只能养活一只后代，甚至有的老虎幼崽还会全军覆没。相反，豺群的捕食效率非常高，加上经常从豹子嘴里抢猎物，所以有时候食物根本吃不完。
益州书·时训》上就曾说：“霜降之日，柴乃季寿。”就是说到了霜降节气，柴开始大量捕猎，吃不完的猎物堆积起来，看上去就像是在举行某种祭祀活动一样。柴群的食物来源非常广泛，它们会像老虎一样捕猎野猪和野牛，尽管这些猎物比柴狗的体型大好几倍，一不小心就可能被它们活活撞死。但是柴群通过默契的合作，往往能够高效地杀死这些大型动物，甚至柴群还因此成了野猪的克星。而在山林中食物短缺的时候，柴狗经常吃腐烂的动物尸体，有时也会到山下的村庄里猎杀家养的牛羊，或者偷吃小猪仔。如果仅以生存能力来说，柴群无疑是猛兽之首，凶恶狡诈，敢抢敢拼。柴群凭借强大的环境适应和生存能力，在山林中成为了猛兽之首。然而，强大如柴群也依然难逃濒危的命运。和狼一样，曾经广泛分布在全国的柴狗，逐渐退居到了西部的山林中，从被人们熟悉的猛兽变成了陌生的神秘生物，再到近似传说的一个物种。柴狗消失的主要原因不外乎栖息地被挤占和人为的猎杀。和老虎、豹子这类食肉动物一样，它们最初广泛分布在全国各地，不仅时常下山偷吃家畜，还会咬伤村民，而一些柴狗甚至会偷偷叼走家里的小孩。有记者曾经采访山中的村民：“你在山上见过柴狗咬牛吗？”村民说：“怎么没见过？一般雨季的时候柴就会来，我就见过一群柴，10几只追着我家的牛咬，我冲过去驱赶，他们都不怕，还朝我叫唤，就跟狗叫一样。”所以在20多年前，凶恶的柴狗受到了人们的大肆捕杀，它们的栖息地也缩小到了四川、云南、甘肃和西藏等地区。奇怪的是，柴狗在西部地区很少受到人为捕杀，它们的数量却依然在迅速减少。生物学家推测，一个可能的原因是狂犬病，因为柴在青藏高原消失的时间基本与藏獒兴起的时间吻合，大量藏獒可能将致命的狂犬病传染给了野外的柴，而群居的柴往往会成群的感染，于是在很短的时间内就被消灭了。不过，濒危的柴狗并没有死绝。近年来，在卧龙保护区、西双版纳保护区和祁连山一带都曾经发现过它们的身影。虽然数量并不多，但这些现象就意味着内地柴群恢复的希望。有人说，柴群偷袭家畜、伤害村民，无恶不作，为什么还要恢复它们的种群呢？其实，保护柴的意义在于限制羚牛数量的发展，以免食草动物因为缺乏天敌而泛滥，形成像澳洲野兔那样的灾难。而且柴群是野猪的天敌，能够有效抑制野猪的生长。最近10年来，野猪的数量不断增多，大量的野猪冲入田间和村庄，破坏庄稼，伤人无数。如果能够控制好柴群和野猪数量的平衡，或许能够减少野生动物破坏庄稼和袭击人类事件的发生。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如果您喜欢熊探长的视频，欢迎点赞、收藏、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野生大熊猫一直分布在陕西、甘肃以及四川省境内，其他地方从未发现过其踪影。然而，在2014年的时候，云南省昭通市第一次发现野生的大熊猫，不过却是一起恶性案件。案件的主犯王氏兄弟以自己的家畜被咬死为由，残忍地杀死了一头熊猫。王氏兄弟因为自己的行为被判处10余年的有期徒刑，并罚款1万元。除了杀死大熊猫外，王氏兄弟还犯了什么罪？为何他们要承受如此严重的惩罚？如果家畜不幸被野生动物咬死，正确的做法应该是什么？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这个恶性案件还要从2014年12月3日说起。这一天，王氏兄弟的哥哥发现自家的羊被野兽咬死了，羊圈周围留下了一串野兽的脚印。气愤的王哥在羊圈附近下了个陷阱，希望抓到偷羊贼。结果隔天他来羊圈检查的时候，发现陷阱被野兽崩断了。也就在同一天，王弟打电话告诉他在屋后发现了野兽的脚印，认为咬死羊的野兽就在后山的王氏兄弟带上猎枪以及猎狗前去找野兽报仇。跟随着野兽的足迹，兄弟二人在龙台村附近发现了一只体色黑白的动物，便毫不犹豫地开枪打死了它。发现打死的动物是大熊猫后，王氏兄弟并没有收手的意思，他们把熊猫尸体偷运回家。
并于当天下午15点的时候打电话向李某某商讨交易熊猫肉的事宜。当天晚上11点时，王氏兄弟在一条公路上将35公斤熊猫肉以及4只熊掌以4800元的价格卖给李某某。李某某把熊猫制品带回家中藏匿，并于12月6日将熊猫掌以及熊猫肉分别出售给王某以及吴某某。更让人气愤的是，这笔罪恶的交易在这里并没有停歇。吴某某把买到的熊猫肉再次转卖给了王某某、秦某某以及杜某某。同年12月31日，接到群众举报电话的森林公安在吴某某家中把罪犯抓了个人赃俱获。警察在他家搜出了8.5公斤熊猫肉以及其他的熊猫组织残骸。获取重要线索的警察顺藤摸瓜，先抓捕了非法购买熊猫制品的犯罪嫌疑人，然后再进一步收网，着手布置抓捕主犯王氏兄弟的计划。警察于2015年3月29日将犯罪嫌疑人王帝抓获，并缴获熊猫皮1张以及部分熊猫身体残骸。同时，警察也在王哥家中发现了2把猎枪、大熊猫头骨以及油脂等熊猫组织残片。3月30日，自知罪孽深重的王哥向警察投案自首，并主动上交熊猫胆1个。所有的犯罪嫌疑人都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了应有的代价，这也从侧面给予那些想打保护动物主义的不法分子一个警示：莫伸手，伸手必被捉。除了杀死大熊猫外，王氏兄弟在事件过程中的一系列行为，堪称对待入侵人类领地的野生动物反面案例的典范。发现野生动物咬死家畜的王哥，首先想到的不是报告政府，反而选择杀死野兽报仇。王哥采取了一种最简单粗暴的方式处理问题。更为关键的是，他在无法证明熊猫咬死牲畜的情况下，开枪打死了熊猫。虽然他获得了少数经济补偿，但是却为此偿还10余年的自由以及1万元的罚款。对于农民来说，牛羊这样的牲畜的确十分重要，但并不能以此为理由杀害偷吃牲畜的国家保护动物以及三有保护动物。如果出现类似情况，正确做法是报告政府。根据《野生动物保护法》的相关规定，因保护该法规定保护的野生动物造成人员伤亡、农作物以及其他财产损失的，由当地政府给予补偿。具体办法由省、自治区、直辖市政府制定。云南省野生动物数量十分多，人兽矛盾因此频繁发生，自然是制定了完善的补偿机制。2010年开始首创野生动物肇事公众责任险，由政府赔偿并由专业的保险公司赔偿，相较于以往政府赔偿20%至30%的损失，保险公司会全额赔偿农作物以及牲畜的损失。王氏兄弟首先就错在他们不懂法，也不了解相关制度，他们用自己认知来解决问题，自然导致了恶果。我国自1998年开始逐渐收紧了枪支管控政策，要求所有公民必须上缴家里存有的任何民用、军用以火药为动力的枪支。然而，王氏兄弟不但没有上缴家里私藏的枪支，反而使用它进行捕猎。虽然从警方拍摄的图片判断王氏兄弟使用的是前装火药的碎发枪，但是2枪可以打死熊猫，足以证明它的威力极大。如果王氏兄弟在和其他村民发生争执时，选择使用枪支解决问题，后果将不堪设想。最让人气愤的是，王氏兄弟在打死熊猫后，不但就此收手，反而把熊猫尸体贱卖，用于赔偿自己的损失。熊猫肉在层层转手后，价格自然逐渐升高。如果这些熊猫肉流出中国，将会造成不可挽回的损失。国外很多贪婪的有钱人喜欢收集珍稀的野生动物，熊猫也不例外。但因为中国政府的严格管控，很难得手。如果国内有人成功捕猎并出售野生的大熊猫，自然有越来越多的不法分子愿意做这种没本生意，这势必会威胁大部分野生大熊猫的生命安全。在我国把熊猫定为国家1级保护动物后，仍有许多不法分子打熊猫的主意。他们在管控较松的时候投运活体熊猫出境，一旦相关规定落实到位后，猖獗的不法分子改偷运熊猫标本、皮毛以及肉制品出境。1987年，广州市中级人民法院就对走私熊猫皮毛出境的2位陈姓嫌疑犯作出判决，分别判处12年以及10年有期徒刑。虽然中国时不时有捕杀野生动物的新闻爆出，但王氏兄弟杀死的这只大熊猫具有非凡的意义，因为它是云南省境内第一只出现的野生大熊猫，同时也是长江以南首次发现的野生大熊猫。如果这只大熊猫被及时发现的话，就有机会得到保护以及研究。这不仅可以研究大熊猫的迁徙习惯，同时也可以更好地保护野外生存的大熊猫。然而，王氏兄弟射出的2颗小小的铅弹，把这一切完全葬送了。对于这只不幸惨死枪下的大熊猫，最难过的要数从事野生大熊猫保护工作的相关工作者了，但他们仍不放弃希望。根据国家林业局的协调部署，2015年5月7日，
来自四川省的一名大熊猫专家，10名具有丰富大熊猫调查经验的队员，与云南省林业调查规划院及绥江、延津、水富等3县配置的20名调查队员，10余名向导组成8个调查小组，共计40余人，全面启动了针对绥江县、水富县、延津县结合部近4万多公顷林区是否有野生大熊猫种群的调查。野外调查工作全面完成后，将及时进行数据汇总分析，总结调查结果，编写调查报告。最终结果将根据国家林业局的统一安排和部署，及时向社会发布。截止到2021年，仍然没有充足的证据支持云南境内有野生大熊猫的说法。那只不幸被王氏兄弟打死的大熊猫，极有可能是从四川省境内的野生动物保护区出走到昭通市延津县的个体。因为延津县的东部全境与四川省接壤，熊猫很容易就沿着山路越境进入云南省。虽然恶意捕杀大熊猫的案件距今已经数年了，但我们仍不能放松保护大熊猫的意识。大熊猫是我国特有的珍稀动物，同时具有重要的经济价值、科学研究价值以及外交价值。每个中国人都有保护大熊猫的义务。虽然我们并不能做什么，但是力所能及的反对捕食野生大熊猫还是能做到的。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如果您喜欢熊探长的视频，欢迎点赞、收藏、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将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2016年6月，陕西省铜川市冯某某以及郝某某2人用弹弓打伤一只脚上带着脚环的猪环后，为嘴丢下猪环逃走。这只猪环随后因抢救无效死亡，而2位犯罪嫌疑人被抓获后，分别被判处了10年以及8年的有期徒刑。猪环究竟是何等重要的动物？为何打死猪环会判处如此漫长的徒刑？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猪环是一种十分漂亮的鸟，曾经在广大的东北亚地区都有分布。然而截止到现在，除了中国之外，日本、朝鲜、俄罗斯本土的猪环都灭绝了，而中国的猪环从1981年的7只逐渐增长到了现在的4000多只。那为什么中国的猪环数量会越来越多，而其他国家会完全灭绝？就算是把它视为皇室象征的日本也不例外。猪环是一种东北亚特有的鸟类，曾经广泛分布在中国、日本以及朝鲜半岛。猪环的外表种种美丽，体态优雅，在传统文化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我国古代的诗人写过大量赞美猪环的诗句，比如频频吸猪鹿，来vận春堂吸绿树。猪环是一种特别漂亮的鸟，头部是鲜红色的，全身长满了雪白的羽毛，部分区域有橘红色做点缀。猪环是一种大型鸟类，体长78至79厘米，体重达1.7至1.85公斤。猪环的食谱非常广泛，会捕食小型脊椎动物以及大部分无脊椎动物，特别喜欢吃鱼以及虾。但猪环并不是诸如老鹰、蛇雕一样的猛禽，不会捕食蛇类，反而会成为蛇类攻击的目标。为了保护自然保护区内的猪环，工作人员甚至要在猪环晚上栖息的树干上绑上塑料布，防止蛇类爬上树偷袭睡觉的猪环。和大部分鸟类一样，猪环在繁殖后代之前会做好充分的准备。比较有趣的是，猪环实行的是一夫一妻制。猪环有在冬天迁徙到气候温暖的南方地区越冬的习惯。成年的雄鸟以及雌鸟会在来年北归的途中离开族群，这时候猪环会用自己的鸟嘴啄取脖子中的分泌物，然后把它涂在羽毛上。这种物质是一种黑色的颗粒，可以遮盖住橘红色的部分。对于猪环来说，这是一种伪装，因为它们要保护产卵期的配偶以及未诞生的孩子。猪环的产卵期一般在3至5月份，为了安全，它们会把巢筑在高耸的大树上，这样就很少有动物来偷吃它们的孩子了。猪环选择筑巢的树十分有讲究，一般是杨树、松树以及栗树。猪环的巢结构简单而又实用，外部由枯枝构成，为了保护幼崽的安全以及保暖，内部会用柔软的苔藓以及嫩草铺成床垫。猪环一次可以产出2至5颗卵，平均可以产出3颗卵。它的孵化期十分的漫长，从4月份开始孵化，长达28至30天，人工繁殖的稍微快一些，差不多需要25天。在此期间，雌雄双方猪环会小心地看护自己的孩子，连离开巢穴外出捕食也会用东西盖住鸟巢。幼鸟会在5月份的时候成功孵化，这个时候的幼鸟十分虚弱，没有飞行能力，也没有捕食能力。为了保护自己的幼崽，雌雄猪环会定期飞回巢穴给自己的幼鸟喂食。因为幼鸟消化不了生食，
成年猪鹮会把消化到一半的食物从嘴巴里吐出来给幼鸟喂食。然而，猪鹮的幼鸟并不懂得爱护自己的同类，饥饿的幼鸟为了多吃一口食物，能做出许多人类难以想象的事情。它们会攻击自己的兄弟姐妹，甚至会把最虚弱的幼鸟从数米的高空推下。很多瘦小而又虚弱的个体因此夭折。不过，猪鹮幼鸟的夭折率在人类合理干预下成功降到了最低。猪鹮并不是我国特有的物种，其实它曾经广泛分布在东北亚，除了中国外，俄罗斯东部的西伯利亚地区、朝鲜半岛以及日本岛也曾经有野生的猪鹮，但后来都因为人类活动的关系而消亡了。俄罗斯以及朝鲜的猪鹮在20世纪50年代后都逐渐灭绝了，只有日本在1981年发现了硕果仅存的5只野生猪鹮。日本是猪鹮分布的国家中除了中国第2喜欢猪鹮的国家。日本人究竟有多喜欢猪鹮呢？学过外文的日本知识分子把猪鹮的拉丁名字命名为尼泡尼尼泡恩，意为日本人的日本。日本曾经的直接统治者日本皇室的象征就是猪鹮。不仅日本的统治者喜欢猪鹮，老百姓也喜欢猪鹮，甚至有人还打算让猪鹮成为日本的国鸟。不过这个风头被绿雉抢了。对于这硕果仅存的5只猪鹮，日本人自然是非常重视的，把它们全部送进了动物园，想通过人工监管的方式保护猪鹮。对于热爱自由的猪鹮却是一种伤害。截止到1995年的时候，只剩下了名字叫金的猪鹮，其余4只都在养殖过程中被养死了。而这只名叫金的猪鹮也于2003年10月10日死在了动物园中。金的离世意味着日本本土的猪鹮完全灭绝了。本土的猪鹮灭绝了，要想恢复猪鹮的数量，只能从猪鹮保护工作做得十分出色的中国借了。日本人对猪鹮问题十分关心，中日建交后就立刻向仍有猪鹮的中国提出了共同保护猪鹮的建议。那中国的猪鹮保护的怎么样了呢？虽然中国的猪鹮于20世纪50年代后因为人类活动以及砍伐森林数量大幅减少，人们甚至以为它们已经消失了。但是1978年，一些仍不放弃希望的鸟类学家们继续寻找着猪鹮的踪迹。这些人以中科院动物研究所研究员刘英增为代表。功夫不负有心人，他们终于在1981年的时候，在陕西省八里关乡大甸村姚家沟的山林中发现了7只猪鹮，其中4只是成体猪鹮，3只是幼体猪鹮。值得高兴的是，这7只猪鹮都是健康的个体，而且有生育能力。为了保护硕果仅存的7只猪鹮，参与考察的生物学家们并不赞同把猪鹮运到动物园，打算就地保护。虽然生物学家们因此得吃苦受累，但是却可以更好地了解猪鹮的生物习性，为以后的保护工作打下结实的基础。在他们的不懈努力下，本来只有7只的猪鹮大大扩充了种群，数量稳步增长。而中国的猪鹮保护工作也在他们的帮助下越来越专业化。1993年，越来越多的猪鹮保护基地开始在陕西以及北京落户。截止到2003年，共建立了13个猪鹮自然保护区。猪鹮保护区不仅在陕西以及北京落户，浙江也于2008年在德清县开始在野外放养引入的猪鹮。猪鹮数量是恢复了，但是要防止有不法分子打他们的主意。为此，国家在1989年的时候把猪鹮认定为国家1级保护动物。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的规定，非法猎捕、杀害国家重点保护的珍贵濒危野生动物的，或者非法收购、运输、出售国家重点保护的珍贵濒危野生动物及其制品的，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或者拘役，并处罚金；情节严重的，处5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并处罚金；情节特别严重的，处10年以上有期徒刑，并处罚金或者没收财产。在多方工作人员的不懈努力下，我国的猪鹮数量取得喜人的增长，由最开始的7只，在2020年到达了惊人的4000只以上，算是国外培育的足足有700多只。目前这个数字仍然在稳定增长，而中国在帮助国内猪鹮数量恢复的时候，也不忘帮助其他一些需要帮助的国家。日本是最需要猪鹮的国家，早在1981年的时候，中日就对保护猪鹮的项目进行合作，并于1985年从中国借了3只猪鹮，用于和本土猪鹮配种。虽然配种失败了，但中国负责任的态度以及保护野生动物的决心，还是让日方人员十分感动。进入21世纪后，诸如大熊猫这样的珍稀野生动物不会再无偿捐赠，但我国还是愿意帮助日本恢复猪鹮的种群数量，并于2007年借出2只猪鹮用于配种。
同时也收回了日方回馈的13只猪环。虽然我国的猪环数量是恢复了，但是仍不能掉以轻心，因为目前仍有不少动物仍处于濒临灭绝的危险之中。为了保护珍稀的自然资源，同时也为了保护人类自己，请不要捕杀食用任何野生动物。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如果您喜欢熊探长的视频，欢迎点赞、收藏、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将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